哇，老公我喜欢就这样子，男的就不用，老人就哎呦领了呀，我有领了。丁女士你好，你好，先带个麦。哎好。你们这个小区地段还挺好的啊。是我们这是在合川路地铁站附近的，然后周边都是超成熟的商区。这里生活氛围特别好哈。生活氛围对特别好，然后邻里之间特别和谐，周边买菜啊什么的都非常便利。您这个房子是哪一年买的？是16年买的。当时买进来是什么价格？买进来的价格是538万。538万。是。但现在在卖房的时候，是不是小区最有性价比的一套？是的。是最有性价比的。是的。现在接不接受打折卖啊？我尽量。尽量是尽量打折，尽量不打折，可以打折卖。打折啊！这边是我们小区虽然很小，但是环境还不错哈。对。这是已经到了吗？对，已经到了。就这栋楼是吧？展台阶。我们在几楼？我们是在5楼。市中的楼层。是。我们这房子是哪一年的？02年的。2002年啊。这个大堂还挺新啊，那个时候就贴上了石材。是。这个电梯很干净哦。重新装过的，都是新造的。怪不得感觉好亮堂。对，好，马老师这边请。好，这边是我们的一个走廊，这经常的就是通常都是保洁天天会来打扫。然后走到底然后我们这边是一梯4户，很宽阔。走到底这一家就是我们家了。就我们到了。好，哇，好干净。这个玻璃门是什么？这个玻璃门打开是一个朝北的书房。其实它是一个正儿八经的房间，但是空间上是利用不到，所以就把它作为了一个书房，平时做自己喜欢的一些事情。然后这边是我们的餐厅，然后这边做了一个圆桌吧台，是做了一个吧台，这边是酒柜。对，平时太累了，可以在这里喝杯酒。对，因为我的设计是在这儿装了一个投影，所以根据投影的位置在那边对来做的这个餐桌跟这个吧台，就是你想在这里一般喝着红酒，然后一边看电影对，就放一点你喜欢的音乐啊什么听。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那个客厅。你这个装修花了多少钱？不少钱。不少钱？是。方便透露一下吗？要50多。那都要送给人家了啊？是，全部送给人家。这边就是我们的主卧，这个是主卫。对，主卧和主卫。对，这边是一个衣帽间，朝南的，它都带飘窗。我们虽然是5楼，但很亮堂啊。对，没有遮挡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卫生间。对，哇，这个主卫真大，已经缩小过了。它本来是连着这个衣帽间的，实在太大用不着。也是全民的哦。对，都是全民的。这边是我们的次卧，就是它其实跟主卧是差不多的。都是带飘窗，然后顶天立地。朝向也都是朝正南，都是正正南。然后这边就是一个我们的东南阳台。这么大的阳台？是，就是如果根据自己的有别的需求的话，可以改成书房。那你原本是3房，其实这里可以做书房，其实是4房的格局啊。对，我们这边是4房，然后从这边看下去就是我们小区的一个中心绿化了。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一个厨房的介绍。这个厨房可以满足我很多的储物的需求。很齐全哦。对，上下。这边是我们的一个客卫，这个是闲置的，就会稍微乱一点。这边是我们的一个多的一个工作阳台。这其实是个北阳台。对，然后连到这边出去，我个人比较喜欢的一个地方。这个院子太漂亮了，太美了。我们整个小区就我们家有。我能感受到出来啊，你这个花的心思太大了。然后这边是做了那个的。这里相当于是半阳光房。这边都是一些全是绿化耐热的植物。耐热的植物，所以放在了外面。根据它的因地制宜嘛，根据它的那个。你是做什么职业的？做设计的。做设计的，好，怪不得。你这个晚上应该很漂亮吧？对，我邻居说从楼上看下来的话，就感觉好喜欢。叶女士，我们这个房子总共多大面积？159.84。那实际上看是3个房间，但其实是4个房间，3+1。那么房子看的差不多了，要不最后聊聊价格？好，没问题。当时买进的是新房还是2手啊？是2手房。你怎么想到装扮的这么漂亮的？是吗？谢谢你，就是个人喜欢嘛。这个来住在家里之后都想宅在家里了啊。是，女生肯定都是这样的啊。对，我朋友们来都不想回家了，因为大家工作压力都很大嘛，然后回到家一定要把家布置成最舒服的地方，才能缓解你这个压力。而且我觉得你家客厅很方正啊，而且这里可以放圆桌。对，我遵照了一个天圆地方的一个说法。所以真的是。对，我们家的天就是按照那个，然后这边是紫气东来，这边是朝正东的，我把正东的啊，紫气东来，对，我把东风迎进来。很有感觉哦。是。所以那你这次是为什么要卖房子呢？改善居住环境。卖掉之后想打算怎么买呢？往市中心方向买。就是你要买的房子有去看过吗？想先把这套处理掉再去看。对，还没怎么看过是吧？对，没有这个机会也是。我听说是卖了这一套之后还要再卖另外一套。另外一套已经卖掉了。那套好像总价比这个还高啊。没有，那套总价外地。外地的是吧？咱卖掉之后啊，假设再买进来，担不担心房价继续往下跌？跌呗，要住的呀。反正都是自己住嘛。跌了就再买一套。再买一套，平顶仓是吧？对，平仓，一看就懂。其实我一路看过了，我们这个小区，我们这套房子虽然是在5楼啊，但是光线非常好啊。是。而且我们有一个巨大的优势，就是这个露台是整个小区就这一个，唯一的，所以它具有稀缺性的。我觉得我们的房子的画像啊，应该就是整个闵行区
西南方向人口比较多的。然后这个院子谁会喜欢呢？一个小朋友，一个是老人，还有女的，男的一般。正常的女性走到这边看一圈，然后打开阳台，哇，老公我喜欢，就是这样子。哦，确实是。就没有。不过他就是这样的，老公，还有妈，就是这样子，我要这个，反正就是这样子。哇，这个露台确实很养眼。妇女之友，男的就不用。确实是我看之后也没太大感觉。老人就哎呦上海了，领了呀，我有领啊，反正就是差不多是这样。妇女之友，女孩特别喜欢这个房子。对于下家来说呢，我认为啊，他其实买过来就搬东西来可以拎包入住，带点生活用品，就可以了。我们这个房子现在是卖什么价格？现在是挂牌是950万。按说这个价格应该是不贵的。是我们是小区的最低价。对，我看单价，包括我们历年来的成交单价都是很低的。是我们最早是什么时候挂牌卖的？去年。当时挂什么价格？就是正常的市场价，1050。去年几月份？12月。自降了100。是割肉了。这割的还好啊。这个现在全上海所有的房东都得割啊。应该的。这个谁割？对，谁割自己厉害，谁就容易卖掉。对，我现在也要准备割自己厉害。再割一刀。打算再割多少？您说。这个950嘛，950除以大概是160嘛，对吧？就5万9的单价嘛。我看了一下这个小区的平均价格啊，6万7。按正常来说啊，同一个小区的比较大特大面积啊，跟这个小的2房和3房，它的价差大概是在多少啊？8.5折啊。如果我们是85折啊，85折6.7万乘以0.85，5万6900，乘以160平，大概911啊。所以我建议啊，这个价格稍微调一调，调到911，可以。要不我们调个整数如何？900，调个900可以吗？要不9，还不如899呢。899，你觉得呢？你想买？899比900好一点，是吧？你是不是觉得这个心动价格让你也有点心动？899是吧？160平4房大露台3厅送家具，那我们就这样899万一口价，一口价。